或许凶手曾有军队的经历。除此之外，警方在一双拖鞋上的汗液中提取到了和犯罪分子完全相同的 DNA， 证明凶手在杀死宫泽一家后，并没有急着离开，而是在他们家吃喝拉撒上网。他吃了宫泽家冰箱里的西瓜，喝了一大瓶大麦茶，还吃掉了4个冰激凌。他不慌不忙地在案发现场把柜子和抽屉全部打开，看起来在寻找某样东西，又或是在制造抢劫的假象。他在厕所内大便，把太子的一些教科书等资料撕碎，丢进了浴缸。他还打开了宫泽的电脑上网，在30日晚上10点20分到10点50分使用过电脑，并在10点38分到10点45分之间收过一封电子邮件。然后在31日的凌晨1点18分和31日上午10点05分又使用过2次电脑，使用时间各为5分钟。在电脑鼠标上提取到了凶手指纹，而键盘上却没有。通过电脑使用记录可以判断，凶手在行凶后不仅没有逃跑，还在现场停留了10个小时以上。凶手第2次使用电脑的时间是31日上午10点05分，这个时候太子母亲正在隔壁焦急地等待，而此时凶手竟然还在屋内。如果太子母亲再早过去一点，那么很有可能他也会被杀。不过对于凶手第2次使用电脑的时间点，日本警方在2014年底发表了一次最新的调查报告，认为31日上午10点05分的电脑使用记录有可能是电脑的故障。凶手在第1次使用电脑后，在凌晨的时候就逃跑了。不过对于凶手的逃跑时间点，日本警方也不能完全的确定。受害者的母亲表示，在案发前，没了吗？谢谢董妹。看点可爱的。哦，看点可爱的，谢谢水煮蛋的50块。怎么讲到一半没了？这种播一半的，就跟话讲一半一样，好过分。まだだよ。はい、スタート。キャロルちゃんからスタートしましたよ。今ここには約60匹の女の子のモルモットさんがいます。モルモットさん、野生ではこうやって一列で移動して天敵から身を守っています。モルモットさん、迷子になっちゃうとすぐに天敵に食べられてしまうので、迷子にならないようにって結果が一列の方針になります。実はとっても目が悪くて、前の人のお尻にを嗅ぎながらついていくことでこの一列が実現しています。今この広場には全部で177匹のモルモットさん暮らしています。1人で1匹をじっくり見るわけにいかないので、こうやって一列で歩いてもらうと歩き方おかしいことか元気ないとすぐに発見できるようになっています。モルモットさんの習性を生かしながら健康管理というのも行ってあります。さあ、もう間もなくで終わります。ちらほら残ってきました。この子たちは、この子はおばさんですけど、この子たちは若い子たちです。这个怎么会死？紹介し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さあ、帰ろうよ。はい、レンゲ君って言います。女の子のお部屋に男の子紛れてますが、この子は虚勢してるので繁殖能力はありません。モルモットの社会勉強のために女の子の部屋を紛れてます。我忘记我这张嘴有开过光。マフィンちゃんです。10月に生まれた。我讲错话。这怎么可能不会死？ワッフルちゃんと兄弟です。マフィンちゃんとワッフルちゃん兄弟です。我讲错话了。アメちゃんです。アメちゃん。あ、まだちっちゃい。ピコちゃんです。よかったらピコちゃん覚えていってください。让人帮倒啦！叶董妹。An enemy has been slain. An ally has been slain. An ally has been slain. 我要6了。
证明下来。An enemy has been slain. 这个艾克很怕被单杀，回家了。 An ally has 推 been 推吧，艾克没 TP 没大，他回不来。还想再赚个镀层呢，可是我怕有赫克，应该是没那么快，赫克也没穿鞋。马上就到。如你所愿。肃静。完了。智商压制，而且我不会死。我走了 An enemy has been slain. 追不到啊！啊！艾克跟人马是不是来找我啊？哼！完了。 应该是不会死啦，但是有没有人来帮我啊？鼠鼠大进击，谢谢水煮蛋的30块。卡哇伊，卡哇伊。
这把要小心赫克林了。Enemy killing spree. 抓我呀！马上就到。不好，给他打一套。这个 AD 应该在说他自己啊，他已经3次死亡都没看到对方的 TP。 An enemy has been slain. 正义将会得到伸张。放马过来呀！可惜拿不到这个最后一线。你微不足道，一无是处。赫克林现在302，他刚才把圣丹杀了。对面想要打这条龙啊，我并没有想打，我想打塔。忠于一切。丢了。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 我发财喽！蓝 buff 要是再给我，我真的无语。你微不足道，一无是处。我已经赢艾克40支兵了，还把中塔给点了。完了，这2个人应该是魔拱。凯能被小兵打死，哼！凯能被小兵给打死了，过来了。 凯门一直在想到底要不要过去帮他，想一想自己就上西天。正义将会得到伸张。 Has destroyed a turret. 如你所愿。 你微不足道，一无是处。完了。对。等我一击了。不需要我吗？伸张。
鬼！好，这边去抓圣。没想到吧？我躲在视野盲点，他以为塔利亚在送。go！ 没魔，哎，我有魔。不要看到。如你所愿。他怎么走这么稳啊？他还贴着墙壁走上面，也太那个字了吧！打游戏就是一个稳字哎，这才叫做稳啊！马上就到。哈哈，打野被 AD 反野反到生气，正常。最好每个 AD 都一直在反野怪，还有的 AD 会连蓝都反掉，太扯。是可忍，孰不可忍。时间至高要12，才应该弹回来。哈哈哈哈！为什么圣飞这么远？MVP 这把的 MVP， 谢啦。这个胜让路给我他人真的蛮 nice 的，他人真的蛮好的。